其实呢，说到了地震的消息哦，宜兰呢，其实来看到呢，葫芦桥旁边哦，其实有预办的混凝车的这个所谓的厂房呢，不慎呢，这个因为摇晃的关系，所以呢，几乎一半厂房上面的一个圆筒呢，整个掉落在马路中间。哇，你看到呢，这就是地震的瞬间的时候呢，这个所谓的相关的一些灾情啊，那个预办混凝厂的这个厂房不慎呢摇晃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呢，倒在地上哦，所以呢，你可以看到这。有民众拍下了这个直击的瞬间，让大家呢都觉得说真的是触目惊心，也希望说呢不要有任何的灾情会传出来。